娱乐圈有多现实？张小斐或许可以告诉你答案。2021年初的尖叫之夜上，受邀参加活动的张小斐却连属于自己的椅子都没有，他只能尴尬地站在一旁，满脸茫然，不知所措。晚宴结束后，很多明星都三三两两一起聊天打麻将，只有他孤零零一人，没有任何人搭理。2018年录制综艺《我就是演员》时，孙茜以梳理剧本为由，一直不愿意与张小斐对戏，甚至接连拒绝彩排。我给你解，我不是他媳妇儿啊，我是被骗来的。其实姐，你要是这样说的话，我给你解开了，你立刻就背着我的脖子。张小斐因此还躲在后台大哭不止。他为了节目效果一直想要彩排，眼见着演出日期就快到了，他心急如焚。无独有偶，参加综艺节目《青春同学会》时，在张小斐不在场的情况下，袁姗姗还调侃张小斐睡觉打呼噜。那你们谁说张小斐打呼噜呀？他说的。那真的打呼噜吗？睡着还打呼噜，我也不知道呀。为此，张小斐还特意在自己的社交平台澄清自己睡觉不打呼噜，可见他对这件事的在意程度。结果袁姗姗还追到下面评论，建议他找个呼噜声更大的男友。而那时候张小斐还是个名不见经传的小演员，受了委屈也只能默默的忍耐。直到电影《你好，李焕英》上映，电影票房一路走高，甚至达到了54亿，这让张小斐一夜成名，一跃成为了国民妈妈。张小斐那段时间连续登上热搜9次，出席活动的衣服也直接变为顶奢大牌。在这之后的各种颁奖晚会上，张小斐也都被安排在最前排。红毯上不仅把张小斐定为压轴大咖，相关宣传文案也把他置顶。随着他的成名，之前的很多恩怨再次被网友扒出，袁姗姗也赶紧跑出来道歉。孙茜的经纪人也发声表示支持电影。张小斐多年沉积的演技和实力，终于守得云开见月明。这个女制片人就跟他说，你有没有觉得你的这个脸上的哪个地方有点什么问题？你知道当时对我的打击有多大吗？张小斐怎么也没想到自己也有红得发紫的一天。2021年3月，张小斐在星光熠熠的微博之夜闪亮登场，坐在嘉宾席的最前排。他身旁坐的都是孙俪、邓超等大咖，身后也是王一博等一线流量。要知道，在1个月前的尖叫之夜中，他连个座位都没有，徘徊在众明星边缘，无人搭理。当主持人宣布他获奖时，张小斐生怕主持人等得着急，穿着高跟鞋的他拖着自己的长裙，慌慌张张地跑上了舞台，像极了第一次接受表扬的小朋友。在聚光灯打在他身上后，张小斐竟有些不知所措，毕竟他出道这么多年，默默无闻和不受待见才是常态。2005年，张小斐考上了北电，和杨幂、袁姗姗成为室友，但同寝室的3人星途却全然不同。因演出《神雕侠侣》中的郭襄，杨幂在20岁的时候就开始走红，毕业后更是直接被誉为4小花旦，而袁姗姗也受到了于正的青睐，资源不断。张小斐虽然在大2也演出过一部影视剧《烽火岁月》，但是从这儿之后，他的戏路似乎被定格了。找他的剧本不是战争题材就是农村剧。毕业后不久，张小斐还遭遇了一次很严重的打击。拍戏的时候，他遇见了一位制片人，对他直言她不漂亮，直言让他去整容。这个女制片人就跟他说，你有没有觉得你的这个脸上的哪个地方有点什么问题？你知道当时对我的打击有多大吗？这对从小就热爱电影的张小斐来说，打击实在是太大了。那时张小斐为了可以在北京立足，他选择了一条不同的路，考入了中国广播艺术团。也是在那里，张小斐遇见了生命中最重要的2个人，一个是领他登上春晚的冯巩，另一个是带他走上事业巅峰的贾玲。在刚结束的金鸡奖上，获得影后的张小斐走下台，把鲜花递给了贾玲。真好啊，小演员终于成为了大腕了。我要谢谢我的姐姐导演贾玲，谢谢我的妈妈，谢谢在天上的李焕英阿姨。妈妈们，你们的女儿都很棒。他以北电专业第1毕业，却无戏可拍，还好遇到了他。他的名字叫贾玲，我真的很感激他，他是我人生中的一个贵人。2012年，那时贾玲和张小斐才刚认识不久，正好贾玲去探班的时候，张小斐在一场爆破戏中被炸伤了眼睛。原本是剧组的失误，他却被剧组负责烟火的工作人员骂了半天。张小斐委屈的直哭，看到一切的贾玲非常的心疼，她还特意发了一条这样的微博，太让人心疼了。小演员的命可真贱，你快点变成大腕吧，你距离成为姐的偶像只差1部戏。没想到9年后，贾玲竟一语成谶，
他不仅实现了自己的预言，还亲手把张小斐捧上了神坛。从2012年开始，张小斐一直是贾玲小品里的御用绿叶，两人携手走过了长达9年的时间。但贾玲作为小品的主角，笑点和包袱也都集中在她身上，张小斐的存在感不强，大家对她更多的评价是小品女神，只是集中在外貌上。在小品舞台历练多年后，张小斐的演技也越来越深入人心。其实就算离开贾玲，她依然能独当一面，但她依然选择跟着贾玲。2016年，贾玲成立了自己的影视公司大碗娱乐，她公司旗下签约的第一个艺人就是如今获得影后的张小斐。2021年，《你好，李焕英》被搬上电影荧幕，张小斐也因此彻底爆红，但她并没有忘记初心。电影路演的时候，有人故意提起张小斐和大碗娱乐签约的事情，贾玲笑着回答，好像签约的时间也只剩2年了。张小斐在一旁慢悠悠地说，我要跟你们放心，要放好久好久。这样的神仙友谊真是让人羡慕。